该来的还是来了。拜登正式签署了对中国的限制令，从三个领域封锁中国企业发展。但有意思的是，这次美国企业都在帮中国说话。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严树军，欢迎收看严树军论评。该来的还是来了。在中美对抗加剧，各路媒体不断渲染下，拜登终于签字了，打算从三个领域对中国企业展开全面封锁。但很不对劲的是，在这种情况下，美国企业竟然都开始帮着中国说话了，这什么意思呢？日前，美国总统拜登正式签署了行政令，限制美国企业在被关注国家的投资，尤其是涉及到国家安全方面的技术和产品投资。这个行政令通篇没有明确指向任何一个国家，全都是用被关注国家来表示的。但是谁都清楚，美国口中的这个被关注国家是谁，那就是中国。唯一比较让我们感到不同的是，这次美国的对华政策不仅仅是针对中国内陆，同时也包括了港澳地区。这在以前的美国对华政策中是不太常见的。这只能说明一点，美国的对华政策正在变得更加广泛和强硬。当然了，台湾地区自然是不包含在针对政策当中。别管美国嘴上说得多好，怎么说得尊重一个中国的原则，但从美国这些对外政策的细节上，就能很明显地看出，美国从来不认为台湾地区是中国的固有领土。美国坏就坏在这儿了。好，话再说回来，这次拜登签署的行政令，简单来说就是禁止美国企业对中国企业进行投资，也禁止中国企业获取美国资本来进行技术升级。总之就是把前后两条路都给堵死了。最后政策落地主要在三个领域：半导体和微电子、量子信息技术以及人工智能，也就是 AI。 这三个领域一说出来，大家应该能清楚地感受到美国的意图，就是要跟中国打科技战，要在先进的尖端技术领域锁死中国的上升通道，拼命地想把中国永远按在中低端领域。之前美国就已经开始行动了，只不过还没有出台书面的相关政策。这次国会也审批了，两院也通过了，拜登也签字了，算是美国正式吹响了中美科技战争的号角。讽刺的是，一个月以前，美国白宫高官还陆续访问中国，说什么不寻求与中国脱钩。更讽刺的是，前两天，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部门中国事务的主任还诚挚邀请王毅外长来美国访问。这种在邀请别人来做客前先进行一轮示威，也只有美国能干得出来。对此，中国商务部也回应了，明确指出美国这就是打着去风险的幌子，干着与中国脱钩的勾当，不仅是破坏了国际贸易秩序，也严重扰乱了全球产业链的安全。中国会保留采取任何措施对等反制的权利。有意思的是，其实还没等中国开口，美国的很多企业就先说话了，说的并不是多支持拜登政府的对华政策，而是帮着中国企业说话，或者说是帮着钱说话。很多国际大型企业的美国公司纷纷表示，中国存在着巨大的机遇，不能反对在中国的投资。中国是一个正在摆脱科技限制的国家，正在朝着中国制造2025迈进，成为全球技术领先者。在此之前，我还真不知道美国人这么会夸，句句都夸在了点子上。但我也清楚，不是这些美国企业对中国有多友好，而是投资中国企业确确实实能带来很大的收益。大家要清楚一点啊，美国企业投资中国企业绝不是我们求来的，而是他们主动投资的。政治是会骗人的，但数据不会，实打实赚到的钱不会。这也侧面说明了拜登这次签署的对华限制令到底是在限制中国还是在限制自己。中国国内并不缺乏资金，有没有美国企业的投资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相反，现在美国企业被迫退场，中国资本反而有了更大的舞台，再也不可能被美国掣肘。好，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我们下期见。